来呀，过来呀，公子。这。来呀！公子。今晚我们就在这过夜吧，明早再走。师兄，师傅挑个荒山野岭露营，师傅这是有多抠门儿？你说什么？我说师傅每次都露宿这荒山野岭，一定很辛苦。嗨，咱们修道之人，不光是修身，还要修心。公子可愿留下，与我姐妹三人长相厮守？有如此美人相伴，小生做鬼也愿意。公子，你果真做鬼也愿意？愿意，愿意。有妖！哎，师傅，等等我！妖孽！臭道士！师傅，你们两个在这等我。哎，1、2、3，你们还挺团结。臭道士，死到临头了还不知道？能为本君祭阵，也不忘本君对你们的栽培。这可是本君特为你准备的坟墓，你可别不领情呀！你是何方妖孽？到底要干什么？你是将死之人，我是谁对你来说并不重要。区区破灵阵就想杀我？待我破了这灵阵，我将你碎尸万段！杀不死你，就困死你！怎么还没有回来啊？不会出什么事吧？放心吧，
只不过是几只小妖，难不倒师傅。哎，这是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原来是女人的香味儿啊！好漂亮啊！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哎，你们俩怎么认识的？玲珑赶路经过此地，见天色已晚，想在此就宿，没想到在这碰到清风大师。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还是赶紧离开这里。别呀，师兄，你怎么忍心让如此漂亮的姑娘在这荒山野外赶路？这万一要是碰到什么山精野怪，这还不被妖怪给吃了？嘿，原来你叫玲珑姑娘啊！我叫莫八斗，我莫八斗啊，可是很厉害的捉妖师，有我保护你，保证那些山精野怪不敢靠近你。玲珑多谢八斗师傅。他本身就是妖，何须你来保护？妖，你别过来！我可是很厉害的啊！八斗师傅莫要惊慌，玲珑并无恶意。你还是赶紧离开吧，我师父马上回来了，他可不管你有没有作恶，到时恐怕你难以脱身。不，师父回来了，跟我走。师傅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清风呢？清风啊，师兄，有妖气！哎，师傅向来都喊臭小子的。哎，干什么呢，清风？师父，你回来了。区区几个小妖，不是为师的对手。没事就好。有妖气。师父，可能是那几只妖留下的妖气。对对。好，先休息，明天还要赶路。师父慢走。怎么回事？回来再告诉你。帮我拖住师父。快走！被师父发现，你必死无疑。师傅，妖孽！师父不要！师父，他不是你想象中的妖。妖就是妖，你被他迷了心窍，闪开！师傅，快走！要干什么？师父，你一直告诫弟子，道法无天，众生平等。他并没有作恶，为什么一定要杀了他？为师降妖无数，自然懂得分辨善恶。你道行尚浅，还不能识破他的性情。什么神剑？是执念！你滥杀无辜！放肆！为师还轮不到你教！闪开！师父！师父！快走！畜生！师父！清风师傅，不管了。师傅，不要再打了！放开！放开！再打了！